原本我是打算买米家的那个电动螺丝刀的，但是后来我看到有这种无刷智能家用电钻，然后就买了这款产品。然后它的价格呢，要比那个电动螺丝刀要稍微高一些，我记得好像是499吧，看一下啊，459。然后呢，它呢也可以有那个电动螺丝刀的那个功能，只要接上不同的这个螺丝头，然后就可以拧螺丝。然后呢，它多的2个功能呢，就是这个多2个电钻的钻头，然后还有就是它的功率啊，就比那个电动螺丝刀要大一些，所以说在上螺丝啊，或者说干什么的时候，然后就它的动力更强一些。我们可以看到，这就是米家电钻的一个收纳盒，然后它正面是有一个米家的标识，然后上面呢有一个提手。打开之后，其实还是有点超乎我意料的，因为它比我想象的要简洁很多。只有一个主体，还有一个就是螺丝头和电钻头，全部放在这一个小盒子里面做收纳。我们来打开看一下。好，这边呢全是不同的螺丝头，然后这边是电钻头，然后有不同的功能啊，比如说一些钻木头的啊，适合钻这个金属材质的，还有这种延长杆啊，然后这是一个钻头的一个收纳，然后这边呢是它的主体，它的主体呢采用这种黑色的设计，然后呢在它的背面有一个显示屏，这个显示屏呢会显示一些模式状态，比如说我们在拧螺丝的时候，有的时候我们就分不清楚你是在拧螺丝还是在拧紧螺丝还是在松开螺丝，所以我们通过这个后面的这块显示屏就可以看到这样的状态。